各位好，我是刘墉，谢谢您继续收看刘墉讲堂。我们谈的是中国绘画的醒思当中的有关临摹的部分。上一次我举了很多例子，包括这个普心宇先生啊，他临摹唐寅的这张画，他唐寅的原作这一张收藏在台北的故宫博物院。普先生他临了这一张，但是他并没有说他是临摹的。那另外有一张普心宇先生临的，他就写了他是临摹唐寅的作品。另外我也举出了这边的这两张画。一张画，这一张是收藏在台北故宫博物院的，那它的状况非常的差，皱皱巴巴的，你可以看到上面横纹啊，皱得不得了，根本就很难欣赏了。那么这一张呢是普先生他临摹的，看起来更精彩。节目播出之后啊，反应非常的热烈，非常感谢大家。当然也有的人会骂说，为什么一个名家他还要抄袭别人的作品，而抄袭别人的作品却不说明他是抄的。对于这一点到底该怎么解说，其实蛮多人帮普心宇先生解说的，像是他非常著名的学生，已经过世的，也是画坛的一代宗师江兆申先生，他就曾经讲过，他说啊，心宇先生的画临旧本是因为他不愿花时间去想构图，他取得临本有时候不见得比他自己好，但是旧本新画总能画出自己的感觉来。又说有人因他仿古人构图批评他传统多创新少，我以为就是江兆申认为，这正是中国绘画的奥妙之处，这反而是奥妙之处。中国画以笔墨气息为重，构图变化固然重要，但不及前者。中国画可以临，可以仿，构图虽然相同，笔墨气息却决然不同。普先生有些画虽然临古人，意境却远超古人。这是我们国画中国绘画当中有的一些特别的哲学。是啊，我们一开始都是临摹啊，要临得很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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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甚至你临帖，举个例子来讲，这个王羲之王献之，那个王羲之教他的儿子王献之写字，王献之写了很长很长的时间，自认为很精彩了，给他爸爸看，那爸爸拿起毛笔在大字上面点了个点，变成了太子。然后王献之拿给妈妈看，就是王羲之的太太，这个妈妈一看说，哎，这个点看起来像是你爸爸，倒是像是你爸爸的，其他不怎么样。天哪，那个点王献之不能够自己写出自己一个点吗？王献之是王献之，王献之又不是王羲之，王献之为什么不能写他自己的点，非要写的跟他爸爸一模一样的点？问题是我们的书法或者是国画就有这个临摹的传统，你在临的时候就要求其近似，完全像完全像，结果你完全像完全像，不见得被批评，于是抄袭很可能就发展出来了。这个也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来解释，而且蛮有意思哦。就是我想大家都听歌剧，你听歌剧的时候，西方的歌剧，哇，他唱的你都懂吗？你都知道他在唱什么吗？尤其是交响乐在后面并没有布景那些演员的，就是这个演唱者站在这儿唱，我们很可能你也不知道他唱的是什么歌，他的内容是什么，可是你却能欣赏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欣赏他的声音，对不对？而且你可能今天明天后天你就是打开电脑上上上，你就同一个曲子，你就不断的听不同的人唱的是同一个曲子，你还是都不懂，但是你都个个都能欣赏。你欣赏的是什么？欣赏的是他的声音。
于是你会发觉那个歌唱者他唱的都是同样的东西，而他表现的声音变成最重要的。我们听评剧也一样，有的时候我看到老先生在听评剧，就在舞台上在演哦，老先生在下头眯着眼睛，手打着拍子，啪啪啪打着拍子，哎呦摇头晃脑。我相信台上在唱啊，台下这老先生心里也在唱。是啊，这就是古人所说的一弹再三叹，慷慨有余哀。哇，觉得哇太棒了太棒了。是你一边听着那个旋律，呵，有的时候还叫一声好，对不对？到底唱的是什么戏，你他是知道的。他是什么内容，他是知道的。他的词儿是什么，他是知道的。他的旋律是什么，这老先生也知道。这老先生似乎也都会唱，那他在听什么？他都没有看，他在听那唱腔，听那一点点一点点的东西。也就是音乐当中有那么那么微妙的东西。那么国画也可以一样啊，你可以为普心鱼先生解说啊，既然歌剧的作者作曲者可以做出这个曲子，就大家唱，各唱各的，但是就各有可以欣赏的。评剧也一样，那个戏码大家都已经看了几十遍了几百遍了，已经都熟都会背了，但是可以去欣赏的小的地方。国画是一样的，国画相当接近于音乐，它有非常非常微妙的部分。那么就是光说不算数，给大家看一个，这个大概在2017年这个拍卖，在大陆拍卖，好像拍到3.45亿人民币。我的天老爷，这是还了得吗？黄宾虹先生画的黄山汤口，哎，您看得出这画有多好吗？我讲句实在话，很多人是看不出来的，看到的是钞票。他拍卖的这么好，价钱这么高，简直是打破好多好多记录，于是大家就更会肯定他的艺术成就了。问题是黄宾虹老先生他过世之后，他夫人拿他的画去捐给某博物馆，我就不讲哪个博物馆了，某博物馆都不愿意收啊，托了好多关系才送进去，然后送进去一捆画130年，一张画能够值3亿多人民币，可是那个画人家不收，收进去130年，30年之后再打开了，哇，价值不得了了。黄宾虹先生早期画的画，他可以一张就是1块钱，那是1951年的那个时候，他送给朋友，朋友到他家来，他的画画，然后就说送你一张，朋友说，哎，你这个黑漆麻乌的，我不要。问题是现在为什么这么值钱？问题是他确实画得好，先给大家讲一讲他怎么样画得好。为什么黄宾虹先生的画这么不容易欣赏，在早期给人人家都不要，又为什么现在可以卖到 3.45 亿人民币？他当中有什么玄妙之处？下一次我会一点一点细细地为大家分析。